在地中海沿岸有这样一个国家，国家的任何一个人到其他国家都是富豪。这个国家就是世界上领土面积第二小的国家摩纳哥，其领土面积仅有2平方公里左右。然而就是这么小的一个国家，却能让3万多国民全部成为富豪，人均年收入达到18万美元之多。因为发达的经济水平，摩纳哥被世界各国称为富豪国。摩纳哥为什么能够创造出全民富豪的奇迹？因为赌博。摩纳哥有世界上最著名的大赌场之一蒙特卡罗赌场，赌场富丽堂皇，比摩纳哥王室所居住的宫殿还要豪华。它每年都吸引着全世界大量的富豪来到这里进行消费，在赌场收入最高的时候已经占到了摩纳哥国家收入的 95%。 而凭借赌场带来的人气，摩纳哥的旅游业、服务业、金融业也都蓬勃发展了起来。然而鲜为人知的是，摩纳哥在19世纪以前曾十分贫穷，甚至一度面临灭国的危险。当时摩纳哥被法国、西班牙、意大利当作争抢的猎物，后来摩纳哥王室用 80% 的领土换来了法国对摩纳哥作为独立国家的承认和保护。而在这些被割让出去的领土上，有着支撑摩纳哥的经济支柱橄榄和柠檬。剩下的摩纳哥人民守着不足2平方公里的无用土地，面临着贫穷和吃不上饭的窘迫困境。时任摩纳哥国王的夏尔三世不得不寻找国家新的出路。他注意到这时候的欧洲贵族都非常喜欢赌博，但碍于国家对赌博的限制，只能开展一些仅限于家族内部的秘密赌博活动。于是夏尔三世决定在摩纳哥开设一家面向欧洲的赌场，让欧洲所有的贵族可以在这里尽情享受赌博带来的乐趣。然而想法是好的，可是这时候的摩纳哥既没有偌大的名声，也没有一条与外界方便连接的道路，结果可想而知。赌场开设后，除了本国居民和一些邻近的法国人来这里赌博外，没有人会花费时间来到这个偏僻的小国。发财致富的美梦落空，夏尔三世陷入了绝望之中，准备着静待摩纳哥的消亡。就在此时，来自于法国的勃朗兄弟接手了赌场。勃朗兄弟是法国人，年纪轻轻的却将德国的红堡小镇经营成了欧洲知名的赌城。就在他们在德国的事业风生水起的时候，哥俩听到了摩纳哥国王新建的赌场生意冷清的消息。这个濒临地中海、临近法国的赌场吸引了两人的目光。他们来到摩纳哥，经过与夏尔三世的讨价还价后，买下了赌场50年的经营权。成功获得赌场后，勃朗兄弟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将赌场所在地的名字改为蒙特卡罗，意为查尔斯山。但改名并不能改变赌场生意冷清的局面，所以勃朗兄弟开始着手进行第二件事，重建赌场。他们将这座建了15年的赌场完全拆毁。兄弟俩一致认为，赌场必须要有奢华的气派，给赌客一种唯我独尊的感觉。按照这样的理解，勃朗兄弟花大价钱专门请来了法国知名建筑师加尼叶。加尼叶钟情于古罗马式的奢华建筑形式，他运用巧妙的手法将蒙特卡罗赌场建成比摩纳哥王宫更富丽堂皇的宫殿。随后勃朗兄弟又根据赌场要求开设了配套的酒店、别墅等高端服务设施。与此同时，摩纳哥也修建了通往外界的铁路。华丽的外表、令人满意的服务以及便利的交通条件，让重获新生的赌场刚开业就吸引了大批赌客的到来。没过多久，蒙特卡罗赌场就已经人满为患，来自欧洲各个国家的贵族整日沉迷于奢华的宫殿和玩法多样的赌博中无法自拔。但仅凭这些因素还无法让蒙特卡罗赌场成为世界知名赌场，也无法带动摩纳哥经济的发展。蒙特卡罗之所以迅速崛起，除了优秀的自身条件外，也少不了传奇的故事。比如一位英国机械师刚好发现了赌博机械的磨损，并利用这一缺点一下子赢走了32.5万美元，一夜成为了富豪。还有一个叫做查尔斯·威尔斯的英国人带着4000英镑走进了蒙特卡罗赌场，等到他再次出来的时候，4000英镑已经变成了100万法郎。没有人知道威尔斯为何赢这么多钱，或许是他如那个机械师一样发现了赌博器具的磨损，或许是他有着高超的赌博技巧，但更多的人都将其归结为运气。因为来这里赌博的人都坚信一时的好运可以改变半生的命运。于是等到威尔斯再次来到蒙特卡罗赌场的时候，很多赌客都跟着他下注，大赚了一笔。到最后，赌场老板不得不限制每一场下注的人数。威尔斯在蒙特卡罗赌场大杀四方的消息不胫而走，越来越多的人专门来到蒙特卡罗赌场观看这一传奇赌王的诞生。威尔斯不负众望，13个小时掏空了12张赌桌的庄家资产，赢得100万法郎，塑造了自己的传奇。威尔斯的经历让很多人坚信在这里赌博真的能够改变命运，他们对蒙特卡罗赌场产生了前所未有的热情。而赌场的老板也趁机对外宣传，秉持唯一的信念谱写生活的传奇，这唯一的信念就是一个字，赢。
而想要赢就看个人的运气了。在威尔斯之后，蒙特卡罗赌场名声大噪，迅速成为了欧洲甚至世界最知名的赌场之一，而摩纳哥也凭借赌场生意经济迅速发展。大二战结束后，摩纳哥已经成为欧洲最富有的国家之一，赌博也成为摩纳哥的经济支柱。但是摩纳哥的赌场仅对外来人开放，其政府早就颁布法律禁止国民参与赌博。虽然不参与赌博，但摩纳哥的所有人都服务于赌博，并将赌博融入日常生活中，让外来客时刻参与到赌博之中。当你来到摩纳哥，走进旅馆的时候，旅馆的服务员会出示所有的房间号码，你可以选择一个。如果你运气够好，在下午兑奖时中了一等奖，就可以受到房租全免的特殊优待。当然，如果你没有运气，也不用付出任何代价。同样的，在吃饭时也可以参与赌博。服务员会将一个金属牌放在盘子里，你可以拿着它到前台兑奖。这样的事情在摩纳哥还有很多，它无形中激发着游客的兴趣，测量着游客的运气，驱使着他们进入蒙特卡罗赌场参与一场惊天大赌。而事实也是如此，从二战结束后，好莱坞明星、富商、金融巨鳄等各行各业的精英们在闲暇时刻都会来到这里，在享受地中海风光的同时，他们不介意测量一下自己的运气。而这些人无形中又成为了蒙特卡罗赌场的宣传。为了吸引更多有钱人的到来，摩纳哥政府也与时俱进，推出了很多适用于有钱人的政策。其中最重要的一条政策是，摩纳哥不征收任何的个人所得税，这让摩纳哥成为了避税天堂。富豪们纷纷移民到这里，享受着在本国无法得到的权益。时至今日，摩纳哥经济虽然仍然以赌博为主，但也多出了很多赌场之外的东西，例如方程式赛车、世界上最早的海洋博物馆、古老的教堂、阳光温和和沙滩旅游景观等等。来到这里的人除了赌博外，就是来旅游的，当然更多的是想要在这里结识来自世界各地的富豪。而凭借全世界的有钱人消费的摩纳哥，几乎人人都是百万富翁，昔日的贫穷小国彻底赌成了富豪之国。然而这样的富裕之路却无法复制。